虹桥绿水。碧波荡漾，玉兰花园可真漂亮。Garden Walk. OK， 我们就顺着这个花园小路散散步了。这样高大粗壮的橡树随处可见，起码有两三百年的历史了吧。古藤老树，嗯哼，怎么不见红鸦了？我只看见了小桥流水人家。还有美丽的山茶花，一条小路弯弯曲曲。通向优雅的深处，啊，这里还有一尊优美的雕像。静静矗立在湖畔，这是一艘古船吗？对，一艘废弃的古船。看看，船上有酒桶。1850年，200多年的历史了，居然还原汁原味儿。
啊，旁边就是阿什里河。顺流而下，就是大西洋。300多年前的欧洲殖民者，就是从大西洋查尔斯顿海岸登陆，顺着这条阿什里河深入内陆。真是历史的再现了。